哎呀，谁的个子高？我爸爸的。谁的啤酒大？我哥哥的。东南广场高，三个都高，三个都每个来高，那么每个应该都谁的头发长？谁的手头发长？呃，你等的。谁的眼睛小？小，李小龙的。五宝州的。谁的一束带？爱迪生的。谁的耳朵大？奥巴马的。谁的胡子很长？胡子的。我是